以高达底配毒性，改变地铁大环境。Good morning， 大家好，我是蚯蚓，今天也是有幸邀请到彻彻合成，一起来用性价比救词的打法来改变大环境。哎，不是我的右眼皮怎么突然跳了呀？原来是在提醒我问不陌生的人要假呀！哈哈，我这句话他们不会听不懂吧？毕竟我可是有3年义务教育水平的研究生。好，不愧是博士生，这个文化直接高出了我的认知范围，我就先不做回答了。哎，不是这说实生成稿这么猛的，直接扣一堆符号出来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是甲骨文吗 ？OK， 还是我的好基友9次最懂我。洛州人你好，能送我一个甲吗？好，这年头连猫都开始抢饭碗了。不过很可惜，我现在早已上岸成为研究生。What's your name? How are you? 这些只是我的9牛1毛，每天一组999，犹如膀胱炸裂的冲击感。由于我明天还没吃饭，所以比较饿，因此再增加一组毒瘤好感度。既然是学习性价比，当然必须穿上3甲。当然甲我肯定不会自己花钱买的。好，我一猜肯定又是让我自己去合成。好，我直接上战歌。不过风雪压我2、3年，我校风雪气如绵。30年河东30年核系列要素启动。既然合成了3级甲，巧克力板砖也是不能少的。然后拿上我们的3加和精致内控，此时我们的战备值也是来到了30万整。当然，即使再穷，也别忘了买3瓶马尿，毕竟3瓶下肚起步飞速。我们以往的战神天赋肯定是不行了，必须改成可以让队友天天开心的天赋。准备好了 ，Let's good morning。哎，不是狡猾的表弟，你别动我平板啊！我直接拿着那个筷子给你夹菜。打出生点的时候也要记得把控好。没事，稳得很。我们依旧还是那句话，我只是为了卡到哨塔1号位。1只老鼠你可能不怕，那4只老鼠呢？多隐别说话，我听到脚气了。好，你们3个都买呼吸耳机了是吧？主播，我关注你们4个100年了，你们赛季末怎么还这么穷啊？你快点出来把我打了，我把装备送给你们。我丢，原来是碰到粉丝了。OK， 太感谢这位粉丝了，好吧？蚯蚓，我要取关你啊！取关是什么意思？好，宁愿掉2个6级包也不给我掉1个甲是吧？哎，不是你们3个手速怎么这么快呀？好一点不剩是吧？OK 呀，赶紧打开背包看一下我。你吗？陌生人你好，能送我个甲吗？